大家好，好久不见。今天来修一个13寸 Pro， 描述很简单，不开机。有时屏幕底部花屏，屏幕底部花屏呢，一般都是屏幕本身问题，我们不管它。先修不开机的问题。我们来看一下电流表现，插入电源可以看到表上只有5伏，正常应该是会从5伏跳变成20伏的，不升压就肯定开不了机。另外几个 Type-C 接口也是一样，不升压，按下开机键，电流没有任何变化。在这种机型里，不升压不开机的故障很大概率是 Type-C 芯片工作条件没有满足，比如 Type-C 芯片供电缺失、短路，又或者是芯片本身损坏。当然 Type-C 的 ROM 损坏以及 SMC 管理芯片或者其他电路损坏也会造成不升压。实际维修中 SMC 损坏的概率相对很小，一般都是围绕 Type-C 进行维修。花了点时间，主板已经拆出来，我们把接口装上，方便上电测电压。首先测一下通过接口进来的5伏电压，有，说明适配器的电压已经到主板。再测 Type-C 供电 3.3 伏，没有，难道这么巧吗？测得第二个电压就找到了问题，看来要减钱了。接下来我们围绕这个 3.3 伏 Type-C 供电电压查，把这个 3.3 伏修出来，可能这个机器就好了。看一下图纸，可以追查到这个 3.3 伏是由 U6903 这个管子产生的。U6903 的供电是由 D6902 这颗3极管提供过来的。那么我们要查这颗3极管有没有给他的客人 U6903 输出电力。果然，在它的输入端有正常5伏供电，输出端则为0伏。这个时候还不能判断到底是这颗三角虫损坏，还是跟它一条线路上的其他虫子出了问题。万用表切换成2极管档位，测得这颗三角虫的输出端对地短路。切换回点位图，我们来看一下有哪些虫子是和它一条线路的。可以看到相连的有几颗电容，这边还有一颗芯片。很庆幸可疑对象并不多。接下来使用松香大法，对这些相连的区域熏上松香。热成像就不用了，相连的区域不是很大。如果相连的区域面积很大，松香熏起来又不方便的话，可以用热成像来寻找故障点。为了看清晰一点，镜头切换到显微镜下操作，电压低于 3.3 伏都是没问题的。开始 OK， 可以看到下方有一颗电容瞬间融化了，故障根源已经找到。我们直接用镊子挑掉这颗电容，上电，电流有变化了，从刚开始的40多毫安变成了14毫安，但还是没能够升压到20伏，问题依旧。测量三角管的输出端，对地2极值已经恢复正常。这个时候怀疑在短路的状态下，这颗三角管也已经烧坏了，因为它们在同一条通路上。我们更换这颗三角管，继续测试。上电，升压到20伏，电流也已经跑上去了。补回损坏的电容，做一下清洁工作。我们要把主板刷干净。简单拼装一下机器。
上电。哎 ，logo 亮起。到这里，这个电脑就修好了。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